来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吃个牛骨髓，看看这大牛骨髓啊，闻着就香啊。这玩意儿得，哎呀，老上头了。光说不行啊，我们整一铲子尝尝。头回吃，看，哎呀，呜呜。嗯，哎呦我去，太香了。这边这边多，吸一口啊，咱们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妈呀，香醉了，太上头了这玩意儿。哎我去，哎呀妈，这个筋头太有嚼劲了。看这家伙多不多啊。这绝对是真的牛骨髓啊，看着像鸡蛋糕，这绝对是真的。哎呦我去，这谁发明的这玩意儿，太香了。嗯。
哎呀我呀，哇，晶莹剔透，像不像假的？只有真的牛骨髓它才有筋会粘到上面，如果是假的它早就下来了，对不对？牛骨髓不听话。